以下请问化身的意义啊，有三个题目。化身，佛法里面讲三身啊，报身、应身、化身啊。这化身呢，是指一个颠倒的凡夫修行成就了啊，就是佛菩萨的一个化身，还是佛菩萨有能力变化出很多身。这个问题诸位要搞清楚啊，化是变化啊，像释迦牟尼佛当年应化了在我们的世界啊，那是应身，不是化身啊。应身说他也跟我们人一样投胎有父母啊，那么出生是叫八相成道啊，啊，从出生在这个长成啊，修道啊，成道啊，弘道啊，到最后入般涅槃啊，也就是我们讲的生老病死啊，这个过程呢与一般人没有两样啊，这应身啊。如果讲报身呢，报身是智慧身啊，报身是有始无终，化身是无始无终啊，化身是体，它不是物质，也不是精神啊，所以说化身呢，无处不在呀，无时不在呀。啊，实在讲呢，就是佛家讲的真如本性，啊，真如本性啊，才是真正的化身，啊。这个报身佛呢，是凡夫修行成就啊，所证得的果报啊，所以他是有智慧证得的啊。那么证得之后啊，永远不会失去，所以这化这个报身是有生没有灭啊，而且这个报身呢，不在我们这个世界啊。报身佛住在哪里呢？住在十报庄严土啊。你看我们讲西方世界有四土啊，我们平常念佛往生到极乐世界啊，见到的是阿弥陀佛，是什么身呢？给诸位说，凡圣同居土见到的是化身啊，是应化身。方便有余土啊，还是应化身。十报庄严土啊，你才见到阿弥陀佛的报身啊，报身的相啊，世尊给我们介绍啊，说相有啊，这个身有无量相啊，相有无量好啊，不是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啊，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啊，是释迦牟尼佛应化在我们这个世间。我们这个世间的人认为三十二相八十种好是世间这个最好的相，我们讲最贵的相啊，贵人佛现这种相啊，出现在世间啊，这个是应身。化身呢？化身是临时半死，事情办完了就没有了。哎，你不知道他从哪里来，也不晓得他到哪里去了。啊，我跟诸位讲过啊，
我的那个师母啊，就周邦道的夫人呢、抗战胜利之后，他们复员住在南京。他南京那个家我去过的，庭院很大，前面是大门，大门进去很大的院子，在二门，后面还有三门，三道门才进到他家。那么周师母啊，有一天在家里，有一个和尚找他化缘，也不多，化五斤香油，五斤香油。我们周师母那时候不幸福，没给他，没给他呢，这个和尚就走了。走了之后突然想起来，他说我家庭院这么深，大门二门三门，他怎么进来的？门没有开，走了之后发现门也没有人给他开门，他跑哪里去了？所以对这桩事情呢非常纳闷，他问这个和尚你从哪里来的，他说从九华山来的，给他化缘。所以这个事情一直就好多年都不能解决。到台湾之后，他遇到李老师，这个我老师跟师母都跟李老师学佛，以李老师为师，就把这桩事情呢向李老师报告。李老师说：“那是地藏王菩萨化身呐，这是化身。你会清清楚楚。”跟他见面，跟他谈话，你不知道从哪里来，也不晓得他到哪去了。这是化身，地藏王菩萨化身，也后悔得不得了啊！没有供养地藏菩萨。那我们在《虚云老和尚脸谱》里面看到，文殊菩萨化身。虚老和尚啊，住在南方啊。广东这一带地区去朝五台山，他怎么去的呢？三步一拜，从广东拜到山西这个五台山，差不多要走一年呢。你说他一天能走多少路？走三步拜一拜。这么长的时间，总免不了有生病的时候，所以他在中途，那中途在旷野，周边找不到人家，他病倒了，没人救啊。在这个急难的时候，有一个叫花子要饭的，看到他了。照顾他，那个要这个要饭的，照顾他两三天，让他身体慢慢恢复。他就问那个要饭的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”要饭的时候，他说：“我叫文吉。”文章的文，吉祥的吉，我叫文吉。他说：“你在哪？你家在哪里？”他说：“我家在五台山。”他说：“你要到五台山，你朝五台山。”到五台山就问，大家都知道，他也很欢喜。在路上病了两次，当然不是一个地方，两次都碰到这个要饭的帮助他，所以他到了五台山拜文殊菩萨，然后就打听，五台山有个乞丐叫文吉，我在路上两次病倒了，都承蒙他。帮忙，他说：“你们大家都知道，知道这个乞丐。”后来人告诉他，这个乞丐就是文殊菩萨，文殊菩萨化身呐。对待虚老和尚发心朝五台一路上关照关照顾你有急难的时候，他就来了。所以真的是
来无影去无踪啊，这是化身。啊，应身呢，就是跟我们平常一样，到这个世间来投胎。你像他底下有个问题，印光大师是大势至菩萨的化身。为什么不说他也是观世音菩萨再来的？这个不可以。印光大师是大势至菩萨应身，不是化身。啊，他到这个世间来投胎的，住世80年。啊，他老人家是好像是81岁的时候圆寂的。啊，因为我看他写的东西，由他住的时候他80岁写的。啊，所以那是应身，跟释迦牟尼佛一样，不是化身。啊，我跟你讲的这两个例子，啊，周思摩遇到的这个地藏菩萨，虚云老和尚遇到文殊菩萨化身。啊，这个我们要清楚。啊。